稽首西方安乐国，接引众生大导师。我今发愿愿往生，唯愿慈悲哀摄受弟子众等普为四恩三友，法界众生求于诸佛一乘无上菩提道故。专心持念阿弥陀佛，万德洪名，既生净土，又以业众苦亲，障身慧浅，染心易识，尽得难成，今于佛前翘请五体，披利一心，投诚忏悔，我及众生旷劫至今。弥本净心，众贪嗔痴染秽三业，无量无边所作罪垢，无量无边所结冤业，愿悉消灭。从于今日立生誓愿，远离恶法，誓不更造，勤修圣道，誓不退堕。四乘正觉，四度众生，阿弥陀佛，以慈悲愿力，当证之我，当安宁我，当加倍我，愿禅观之中，梦寐之际，得见阿弥陀佛金色之身，得利阿弥陀佛宝言之土。得蒙阿弥陀佛甘露灌顶，光明照身，手摩我头，依附我体，使我数障自除，善根增长，即空烦恼，顿破无明，圆觉妙心，豁然开悟，极光增进，常德现前。至于临欲命中欲知时至，身无一切病苦厄难，心无一切贪念迷惑，诸根越狱，正念分明，圣报安详，如入禅定。阿弥陀佛与观音四字，诸圣贤众放光接引。垂首提膝，楼阁传幡，异乡天悦，西方圣境，昭示目前，令诸众生见者闻者欢喜赞叹，发菩提心。我于尔时正经刚台，随从佛后，如弹指琴。生极乐国，七宝池内，圣莲花中，花开见佛，见诸菩萨，闻妙法音，破无生人，须臾间，成是诸佛，亲蒙受记，得受记已，三生四字。五眼六通，无量百千陀罗尼门，一切功德皆悉成就，然后不为安养，回入娑婆，分身无数，遍十方刹，以不可思议自在神力，种种方便，度脱众生。咸令狄兰还得净心，同生西方入不退地。如此大愿，世界无尽，众生无尽，业及烦恼一切无尽。我愿无尽，愿今礼佛发愿，修持功德，回师有情。
四恩总报，三有其资，法界众生，同源种子。我今众等称念阿弥陀，真实功德佛名号，唯愿慈悲哀受受，正知忏悔及所愿，往昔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生与欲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愿我临欲命终时，尽除一切诸障碍，面见彼国阿弥陀，即得往生安乐刹。愿以此功德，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好四事，重恩，下济历三史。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心发发菩提心，尽心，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十方三世一一切切，佛，一切菩萨摩好。诃萨。摩诃般若波罗蜜，南无阿弥陀佛。